好久没有白噪音了。要有雨，要有风，要有人间的沧桑。他们已经魔怔了，真不知道他们咋想的。疯了，看正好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疯了。听这声音就想起来以前的直播了。真正的老粉丝是跟着郑老师听着白噪音一路走过来的，所以很习惯。可以听到声音，听得很清楚，噪音很好，就像是合租那个地方一样。我们这边没雨，听听也凉快凉快，又有二环的感觉了。1068夜航班，我也乐意听下雨的声音。我们家这边下了一天了，哎，我特别乐意听，因为我上火体质，听这个我去火。天天什么想念开心无极限，当时七七不落，是要不我说我是沈阳人民广播电台优秀节目主持人，现在难得不糊涂啊！这是老天爷在为你鼓掌是吗？谢谢老郑。窗户关不住，下雨也得忍着，我这就到处说去。马甸这边没有下雨，只能听郑老师直播间的雨声了。关上窗户就要开空调了，老郑舍不得费电，真舍不得。我前年夏天在哈尔滨看过你的演出，就那场，我以为你那对儿是演的最好的。这话别在我直播间说，到处去说去。头一次听说白噪音还能去火，笑死我了。那对于我这个上火体质，这雨声就是这样。炎热的夏天听下雨很解压，就这个意思。听雨是一种意境，雅吗？这多少个雅事儿里边，其中有一个就是听雨。还停电的，不照样等郑老师直播吗？我是黑粉，老郑宿舍漏风漏雨。中国语言郑老师组织的我喜欢。下雨就凉快了，我这边也热，35以上就喜欢听下雨的声。铁杆不锈钢丝说，您和阎鹤祥演过吃元宵，其他还演过好几段呢。吃元宵是在北京演的，应该是我都忘了，那这太老早了，应该是。郑老师看过电影《肖申克的救赎》吗？能解读一下吗？我看了好几遍了，没看懂，继续看。拿着救援大手电，满满的回忆。老汉，我又来了。下午进广德楼直播间，还没打听什么，还打听你走没走呢。我周六周日休息。我们这边41度，老希望下雨了。我曾经听凤瑞说，你能听雨声，提前预判雨势大小。对，现在也能。下大点儿。下去雅士，听风听雨，呼风唤雨了。你有非常了得。郭老师和柳丁对话的那一段是音频视频，不得了，郑老师可以呼风唤雨了。肖申克救赎这个电影说的中心思想，那个东西不兴在抖音上说吧，一不小心就拆线了。这雨天天下，还下得不小，可一点都没凉快。月份在这儿呢，你怎么了？我就发现有好多人抱怨这个事儿啊，我就真是不理解你，几月份了还得凉快啊？那冬天咋办呢？老郑，你有叛逆期不？我就没出叛逆期，我现在也叛逆。有的人性格就是叛逆，跟叛逆期不期没关系。呼风唤雨，郑老师真牛。一边听郑老师直播，一边美美的睡觉。一会儿5点起来看我哈兰德叔叔踢球啊，好吧。来东北吧，东北凉快。郭老师的单口真好。郑老师，你的手表是什么牌子？记不住。就买的时候人跟我说过一回，我就记不住。你这玩意儿我老记它干什么？沈阳从5点下到8点多，老大了，好吧。
你们会听其他社团的相声吗？我们吗？别人我不知道，我很少听，我也刷不着，我也不可能去人家那儿听去。